有老铁反映说，他的车早上起来之后，这个发动机舱内会传来滋儿滋儿滋儿特别尖锐的异响。那这个车开出去啊，都不用按喇叭，别人都知道他来了啊，非常的尴尬。或者是他这个车在打开空调以后，也会出现这种滋儿滋儿滋儿的异响。那么今天呢，我教你如何来检查并且解决它。那这种异响啊，多半都是发电机皮带松或者是老化导致的异响。其实检查方法特别的简单，咱们找到一瓶矿泉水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水啊洒在这个发动机的皮带上面。那如果说你用水浇完之后，你发现这个异响消失了，那就说明是这个发电机的皮带导致的。导致这种异响的原因有2个。那第一个原因是因为这个发动机老化了，这个皮带上面有很多的小裂纹，然后发动机被拉长了，它松动会导致这种异响。那第2个就是皮带的张紧轮松了啊，咱们去紧一紧皮带的张紧轮，你就不用再花钱去换皮带了。你看是不是？我给你讲完之后能帮你省不少钱。你关注啊，以后咱们还会分享更多这种有用的汽车干货知识。